姐，我一会儿到学校领表去啊。嗯。姐，我走了。哥，等等我。姐，我也走了。我知道你叫啥。我还知道你不会说话。
我家就住在山后头。啊。踩秃噜了。我喜欢跟你在一起，话少，心静。哎，你明天还来吗？反正我来，夏雨我也来。这样离家近，放假我还能回来干地里的活儿。啊，那是彩票，我打了一天工，人家给了午饭钱。知道吗？买彩票可以中大奖，钱还能变成钱。万一要是变不了呢？你傻呀！我要是走了，你咋办呢？我，姐也让我上大学啊。唉，姐她一个人养活不了两个大学生，真的。再说了，姐都多大了，她不得嫁人呢？等他有了男人，生了孩子，还要伺候一大家子呢。到时候，他想供他来上大学，他男人乐意吗？他公公婆婆舍得吗？是想去北京上大学。嗯，我也觉得哥能行。姐，也亲我一下。不行，等他考上大学的。姐，我都想好了，进了大学，我就争取奖学金，然后把钱全给你寄回来当陪嫁。等姐有了陪嫁呀，是媳妇挑婆家还是婆家挑媳妇，就两说了。
姐，姐，爹的话说呢，这庄稼人扛造，说是这长大以后他能缓过来。你过去把他牛买过来啊！哎呀，那牛啊可贵二十呢。我给。啊！哎，不行，再大点，再大点，再大点。二十。啊！哎，我跟你说，你别心疼他，也得心疼心疼红娘，不是？行，我再给你倒二十啊！哎，好嘞，你过去，哎，我过去了啊！哎，好好好好，好算了算了啊！哎，那你就点点吧啊，一分不差，点，你点我拿着。这回可对了啊！我先走了。哎，这绳头你还留下？这吃不了仨瓜俩枣的了。哎呀，你再磨叽，我也得把他牵走，不是吗？哎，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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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不能骑着他回家吧？啊，是不是？行了，算了，哎，我也不跟你打嘴官司了啊！来，别，你别急，来，算我关心一回，哎，好吧啊，来给我。啊，好啊，这。看，停一停，站一站啊！来南来的北往的放牛的车草了，一列五块了，五块了。邓丽君的绝唱《帕瓦罗蒂下岗前的最后演唱》了，一列五块了。来，瞧一瞧，看一看，停一停，站一站了。大姐，哎，大姐，这个绝版货了，五块钱，绝对便宜，五块钱。五块钱咋的？把帕瓦罗蒂请咱家唱好，想咋听就咋听啊！哎，来起风了，打折了啊！交响音乐二人转，帕瓦罗蒂、邓丽君，一律三块了。哎，不行，大甩卖了，再不买买不成了。下雨了，走人了。来，一律三块了，三块了。布鞋大甩卖了，来，三块了。
我喜欢和你在一起，干活不累。你要是也觉得不累，你不用点头，不用回答。我想明年麦熟的时候就把你娶过来，甭吭声就算应了啊。这咋的，你觉得还不够正式啊？啊，你要是觉得不够正式，我叫我爹今天晚上上你家提亲去。对了，我爹去了，你们家谁出面应酬啊？要不把你舅舅喊过来。现在都讲究平等，外国总理来了，咱们国家总理咋的不得泡壶茶吧？咋的不同意喊你舅啊？啊，你还是不同意这门婚事啊？你是不是看不上我，还是心里有别的男人了啊？哎，我猜着了，你是不是想等你弟弟上大学，是不是啊？咋还等你妹妹上大学啊？那你咋不早说呢？大事你点头，小事我全应啊。等你弟弟上了大学，我把你妹妹一块接过来啊。那我就做上门女婿，倒插门，行不？张铁男同学，你好。祝你被本校外语系录取为计划内学员，请执本通知书于9月1日前到北京报到。这是当舅的一点心意。舅，这我不能要，姐已经给过钱了。哎呀，穿上，大小伙子啥都费。嗯。姐，一块吃吧。这是规矩，出远门的人得吃白面饺子。姐说了，等我考上了大学，她也给我煮白面饺子吃。
姐说了，这坏运气啊滚走了，好运气自然就来了。姐，要走了，再帮我量次身高吧。我走了，多帮姐姐干点活啊！姐不让，没爹没娘的孩子就得相依为命。行了，够了，姐，带这么多干粮，哥，法国留学都够了。哥，姐说了，好成绩得吃白面馍，你是姐的人，她会天天供你吃。车来了，姐，别老成天吃土豆子了啊，那样老得快。那我走了。跟我爹干仗，
我爹抬手就给我一棒子，你看头打的，啊，这打三棍没这么喊过呀。没事儿。我刚提咱俩的婚事儿，他就拉了脸子，这脸拉的跟搬上窗户似的，说倒插门破了老理儿。我说明媒正娶，他说你娶个哑巴，他一猫腰，我以为他捡啥呢，他抬手就给我一鞋底子。我娘反复说你俊，我更说你好，他一下来驴脾气，挑起脚来跟我断绝父子关系。我也没搁下好话，我说你要不同意，我就到南方打工去。我跟我爹说，他啥时候点头，我啥时候管教爹。这回我是铁了心了，我明天收拾收拾我就走。临走之前，我想跟你说句话。我这辈子非你不娶。你呢？你能等我吗？啊？等我一辈子啊？这都是你喜欢的，你要想我的时候你就听听，听多了你就会觉得在天边还有一个苦命的男人在等着你。逼他倒插门了，咱这十里八村的有一个倒插门的男人吗？这老脸说男人只有养不活自己的时候才肯做上门女婿，那是给祖宗丢脸的事儿。姐，你就答应他爹的要求当过门媳妇吧。姐，我挺喜欢大梁哥的，为了自己爱的人多难的事都敢硬，多大的苦都敢吃，多远的路他也都敢走。往后处对象啊，我也找这样的。哎，姐，他刚是不亲你了？一个大老爷们儿远走他乡，那心里没着没落的。
丫丫走了。嗯。大梁子呢？大梁他姐，哟，这是谁呀？各个门神是蹲这儿。我要我儿子。上这儿要儿子来了？你个当爹的都看不住，他能管得了啊？你，我不跟你说。走，上我家小饭店去。大姐关门，上山。哎，你倒走不走啊？还等人家管饭呢。你咋的你？我要我儿子碍你什么事儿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儿子一天不到家，我就黑天白日的堵他家的门。换肩，那歇歇脚，咱不忙着回家。姐，大梁哥他真的走了。只有我明白姐为啥提倒插门，都是为了我上大学。我寻思了一整天，一个山里的娃干啥非得上大学？在家跟姐做个伴儿，有啥吃啥，吃啥种啥，乐乐呵呵的不也是一天？将来啊，再找个好男人，咋过不是一辈子？乡亲们都在说，咱们家出了一个大学生，祖坟上已经冒青烟了，再出一个，别再搭上一条命。我还拼命考大学，就是得离家近一点，每年寒暑假我好回家帮帮姐。姐，我上大学还不成吗？我上，一定上姐满意的大学。
姐，今年春节我就不回家了，就在北京打工。我算了一下，只要兼上两份工作，我就能赚2000块钱。这是你用的书包，现在还给你吧。
身高吧。是吧？天天下蛋给姐吃。上车吧，说话就开了啊，快点儿。姐，我走了。好长好长时间才能回来看你。就得抓点紧，要不岁数越大，婆家的门槛越高。咋的呀？就这么着守寡？啊，我是说，自个儿和影子过。哎呀，你停会儿再唠，先拿照片去，啊，我再到大梁家看看。透透口风，要是还不吐口的话，我就拿着照片四下转悠，看他爹吃后悔药不。要进账啊！这一个妇道人家伺候两个大学生，这不明摆着吹气儿呢吗？这哪是近照啊，你看还带着红领巾呢。行，就他吧，又不是选妃子。我走了。哥，我决定不上大学了。啊？为啥呀？我计算过了，姐一个人养活不了两个大学生，我得去打工。你这不是扎姐的心吗？啊，娘临走前可就留下一句话，无论如何要让弟弟和妹妹把学念完。等你毕了业，我再重新考大学。你现在不上学了，万一将来考不上怎么办啊？
路路，自古华山一条路，咱们先勤工俭学，把大学上完了，等毕了业挣了钱，到那个时候再好好报大姐。娘在的时候，咱有吃有穿的；娘不在了，咱不也没受过冻、挨过饿吗？姐靠啥把咱拉扯大的啊？就一个字儿，疼。你要是真疼姐，就继续把学上完，以最优异的成绩毕业，那才算不白疼咱这一回。姐，
姐，姐你怎么了？你在发烧呢？你快躺着，快躺着，别动！姐，你快躺着，别动。躺好，我去给你泡碗面来啊。躺下，快点！哎呀，你妹子走了，让我过来照看照看你。啊，对了，她把你那盘磁带也拿走了，说是你听多了心就老了。哎，你干啥去啊？啊？哎，你干啥去啊？上茅房啊？啊？哎，哎哎，你慢着点儿。你慢着点儿，
你找啥呢？你妹妹她真走了，昨儿在我那忙活一宿呢，又是擀皮又是剁馅的。姐，我走了。枕头底下是我和哥哥打工挣的钱，大学我一定还上，但姐得答应我，往后别去卖血了，否则我永远不再开口叫你姐姐。姑娘，亲爸爸一下。哎，好宝。
商量过了，从今天起我们用勤工俭学的钱帮你上大学，就像姐当初送我们进大学一样。嗯，姐先把小学和中学念完，等我们毕了业挣了钱。姐，我怕听到那首歌，小白菜啊地里黄，两三岁啊没了娘，就像我们三儿，既没了爹又没了娘。可是我们有个好姐姐，如果娘在的话，姐早就大学毕业了。姐，趁现在没人，让我们轻轻的叫你一声娘吧。嗯。